觉就是不是那么容易听得懂。大部分应该是这个第一个反应嘛哈。但是这是好的。我们看圣经会有一个倾向，就是第一次看不懂，第二次看有一点懂，第三次看有一点感动，第四次看又不同的感动，第五次在看的时候发现又不一样的领域，因为它是活的，所以你每一次看到不同的状况。第二个会根据你现在的心情、环境，有些东西你看的会特别感动，比如说你现在对一个人是讨厌的，你如果读到要饶恕他，你就特别被激动了，因为你正在讨厌他。你会看到要饶恕他，你会过不去的话，你就会跟神会摔跤，就是神在挑战你。所以真理它是有序的，它的现象就是它里面如果是出于神的，你每一次听不同的感动，那你就按着你得到的那个感动去回应就好了。所以听这个不一定你马上就会懂，但是话说回来，如果你听不懂，你又不听，你永远都不会懂。你一定要去买一张彩券，你才可能中奖。你不可能买彩券，有的人都在做白日梦，不买会中奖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所以你一定要去听，第一次、两次、三次不懂，有一次你一定会听懂了。听懂了之后，你就很容易懂了。大家可以理解哈。在这里虽然我们是教会，但是我讲一个佛教的典故哈。这个有一个就是六祖慧能听过吗？对不对？大安国祖师的时代，然后他只传了6代，叫六祖慧能。当初他在传扬这个佛法的时候呢，有4个弟子，他在临终之前，这4个弟子他就叫过来，然后就问他们得到什么，听到什么。第一个弟子就讲了一大堆佛法的东西，然后这个达摩就说：“你得到我的皮肉的皮，当然披上皮也像人了嘛，好也不错。”第二个也讲了一些，讲得更短一点，然后达摩就说：“你得到我的肉，肉就有养分了，然后肉也不错，有弹性了。”第三个呢，就讲了一句佛里面的一句话，然后他说：“你得到我的骨，你得到我的骨头的，这是一个很不错的地方。”然后只有这个慧能，他就什么都没讲，就看着达摩，然后就跪下来，向他膜拜，然后又起来，然后就把衣钵都传给他，然后说：“你得到我的水，骨髓的水。”因为他什么都不用讲，就得到水了，这样还蛮方便的哈。那你在听这个东西，有时候你听神的话，其实是一样的。你就得到皮的人，你穿上皮，你会像个人，可能吗？那你得到肉的人，你里面有养分的，你久了以后也会丰满起来。你得到了骨的人，你慢慢的有一个神的架构会出来，一些思想体是转变的，生命更新的。你得到水的人呢，你的生命会丰富起来，成全一个世代，祝福一个世代。那我在肯定也负责任跟弟兄姊妹讲，我30年的基督徒生活，没有为什么人背过书，也没有要求大家去听谁的听谁。有，使者之前提过那个保罗华许的，但是因为他是外国人，所以他讲的话我们不容易听得懂。而且他讲的比较严厉一点，然后其他的有比较生活的这个寇少郎的，对不对？这样大概是几个，但是那些都是很生活的，我们可以比较容易聆听的。除此之外，我很少推荐人家听谁的，只有朱牧师的我会推荐，而且我愿意有一个见证，就是他必兴旺，我必衰微。因为我自己的感动跟确认，他讲的这些讯息，不是在给你讲一篇道。你不要把它听成他是在跟你讲一篇道，他是告诉你一个正确的方向，生命中灵的苏醒，而这对所有基督徒都是同样重要的。所以我愿意他必兴旺，我必衰微。所以大家要谦卑的来聆听跟学习。这个进入的话，你一定可以打通这个罗脉。有些东西你明白过来的时候，你就不一样了，你的整个心改变，家庭改变，教会改变，复兴就来临了。这个我可以很负责任，用我30年的功力告诉大家他的讯息，请大家务必要听。1次不懂，听第2次、第3次、第4次，直到你听懂了。之前有人来查经聚会，以前来查经聚会说他也听不懂，他真的听不懂，因为他讲的我们查经聚会跟讲台讯息，查经聚会是讲的比较深的。几次不懂，他回去说，为什么他都懂，我怎么不懂？而有一个是信主更多年的，都没有听懂，他就很懊恼，那跟神阻碍。是不是我哪里有问题？为什么听不懂？他没有因为不懂就退了，就不听了，没有。他反而来到神面前跟神寻求，主啊，开我的眼睛。他看大家的津津有味的那个眼神，为什么他们可以懂，都没有懂？后来他发现误会一场，其实大部分人也听不懂。
但是他自己寻求了之后，他有一次来听，他懂了之后，他心中很喜乐、很满足、很高兴，他终于听懂这是什么意思。而这个懂进入他心中，也开始带来他生命的改变。所以我知道神话跟我们的观念、价值观的确是有一个距离，但是我们要求神给我们一个敞开的心，对真理更多的敞开，对外面的东西慢慢的去体会，环境中日常生活的神就在其中。你在这体会到的东西，你会马上知道神的应许并没有减少，神说的话是就是，不是就不是。所以弟兄姊妹从真理中进入，也从真理中被成全。我知道有一些状况，就像牧师提到了，我们会有一个现象是只听不做，或者只做不听。你不要回答我，你先问问自己，你的心，你是属于哪一种多一点？你属于哪一种多一点？只听不做多一点，还是只做不听多一点？我必须讲，我们当中这两种都有。有一种是属于只听不做的，有一种是属于只做不听的。所以我们没有倒，因为两个刚好站在两边的极端，所以没有倒。这样理解哈？所以我们希望我们自己缺乏的那一点再跨前一步，倍倍十倍回，为什么可以给叉叉这一样蒙恩有的1年、2年、3年，他生命苏醒，他在追求神，他的生活改变了。可是有人10年、20年不改变，为什么？我们停在某一个点上面，其实是已经必须要重新搅动、重新破碎、重新再一步起来。所以我们把自己归零，好好追求神，让真理对你的心说话。你迎接进来的是天国君王，听不懂跟神说：“主啊，让我开我的眼睛。”你看见的那一天，所有的一切就明白过来了。所以不要放弃，也不要松懈。好像听不懂，大家听不懂，没有，不能大家听不懂，要懂，按着你懂的，你就有力量去回应，明白吗？好，所以一位就好，有没有人要回应的？你听了这一刻，想要回应什么？有没有？我们3组里面有没有要回应的？这一组的有没有要回应的？你听这一刻得胜有一个生活，有什么感动要回应什么？有吗？不用客气啦，赶快有感动要分享的，就一位而已，没有啊。这边有要回应的吗？好，赶紧小马哈。好，下次那个动作要等我们告一段落哦，早知道我们误解了。有没有要回应的？你有感动的，你要回应的，没有？这边的青少年们有吗？青少年的老师有吗？没有。没有，我们就要下课了。好了 ，OK 了，我们不勉强了哈。好，希望大家回去第16课以崇拜为生活的中心。